Three, two, one.我是酷酷，我是笑笑，我们是星球旅人。我们每周都会登陆不同的星球，为大家收集近期遇到的新鲜事，并分享讨论我们的观点。最后还会有月光女神为我们指点迷津，让我们开始探索吧 ！Let's go！ 我们本来这周的新闻是想要像往常一样，后来讨论之后发现它可以讨论的面向好像变得蛮多的，所以我们就决定把它独立出来，一起探讨这个新闻。好，接下来的话麻烦我们的酷酷为我们报道本周星球新闻。好，来本周的星球新闻：揪心，小一女童书包传出诡异声响，老师打开瞬间爆哭。这是一则来自于法务部矫正署励志中学的励志梦想学院的17岁女学员的生命故事。在她就读国小1年级的某日，因见家里又没大人，担心2个弟弟没人照顾，于是把还在襁褓中的4个月大的弟弟装进书包，另一手则牵着年仅2岁的弟弟，姐弟3人一同去学校。在课程上到一半时，老师听到他的书包传出诡异的声响，立刻趋前查看，没想到书包打开，映入眼帘的是一个婴儿。老师瞬间爆哭，得知还有一个弟弟在外徘徊后，赶紧向上通报，才发现其实他的家庭并不完整，家中常常没有大人，但每逢家访时刻，他都会跟社工说家长在家，确保和2个弟弟住在一起，不分开。在社会局介入后，把小姐弟分别安置在不同的寄养家庭，3个人就此失联。励志中学校长林嘉如指出，女学员的成长历程十分艰辛，进入到励志中学就读后，努力习得一技之长，于5月6日在励志梦想学院的启用典礼上，主动请缨上台叙说自己的心路历程，并表达思念弟弟之情。台下的法务部长蔡清祥听闻后，当场也主动上台，承诺要替他寻亲，令不少人感动而红了眼眶。而少女获得蔡清祥部长的正向回馈后，内心深受感动，内心深受鼓舞，立志成为对社会有贡献的人。我们这边帮大家补充一下相关励志梦想学院的资讯。励志中学前身为彰化少年抚育院，在法务部长蔡清祥上任后，于2021年8月间正式改制为矫正学校，定名为励志中学。励志梦想学院是励志中学在社会各界善心人士及企业团体支持下所成立的学院。此学院希望借此让触法少年能获得一技之长，实现梦想、翻转生命的机会，并借由学用合一与职场无缝接轨，成为全台首个实践公司协力合力完成的实习场域。目前已培育出20位具有劳动部证照的制茶师及台湾史上最年轻的托育人员。太励志了，真的很励志哦，很励志。对啊，我们来先看留言好了。好，那留言的话，第一位网友是说，好懂事的姐姐，希望您能早日找到你们弟弟们，手足团聚，不再分离了。哦，对啊，真的好感动，没想到你看他长到现在最挂念的还是他的弟弟。对啊对啊对啊，而且他也是舍不得，所以他才会带他们上学，就表示其实在他心中，他弟弟真的非常大的分量。这样没错，我相信这个姐姐其实也是希望可以有办法，就是想要把他们3个人就联系在一起。这样，我之前看了一个那个《谁来晚餐》的一个主角，他的家庭状况是他本来是双亲，就后来母亲就死掉了，然后爸爸要照顾3个小孩。最小弟弟他是脑麻还是怎样，就是他身体是不健康的，所以然后爸爸要在这个压力下去扛起3个小孩，其实对他来说是一个巨大的痛苦，而且他又要接受丧妻的那种痛苦啊，真是心力交瘁。对，他就是喝酒，然后会不开心的话会打小孩的那种，会对他们恶言相向。
其他2个小孩他们不愿意离开家里，是因为他们知道说，如果我离开家庭，可能那个老妈的弟弟他就会遭受到这个迁怒，所以他们都不愿意离开。不过后来有事情是好的发展，就是爸爸也走出这样子的低潮，然后又找到一个新的后母，而且那个后母对他们3个小孩都非常好。哇，太好了，真的是帮他补了这个位置这样。对对，姐姐跟哥哥认真赚钱，想要为弟弟买一个有电梯公寓的房子。我觉得就真的是好很感人的故事。真的真的真的，就是你可以很清楚的看出来，他们真的很爱他。哇，这真的是真的很让人感动耶。像这种就是反而会更珍惜缘分，这样我觉得也蛮不容易的。对啊，好，然后第2个网友是说听了很想哭，然后真不敢相信台湾有这种事情发生，因为有更多需要帮助的人被帮助。真的，我觉得就是希望那个资源就是大家都可以共享得到，然后需求都可以达到，真的就是可以真的去帮助到需要的人，而不是就是有些资源用在就是被浪费掉了。其实有时候你不是真的不想去帮助别人，而是比如说你看那个网络上这么多人每个月都很多单位他们都会需要你的捐款，可是你也不是说你真的不想要这么做，是因为你真的没有这么多的钱可以去帮忙。对啊，所以你就是看着看着我好像是没有办法帮上这么多忙，就会希望真正有能力的人是可以去注意到这一块，然后去帮忙。对啊，好，其实我觉得，大家也其实不用觉得说，自己好像完全帮不上什么。其实一点点小小的东西做起，我都觉得是一件好事啊。这样真的真的，每个人不要小看自己的力量，那个其实集合起来会是很大的、很多的。就算你捐发票，说不定他中了200万，你就捐了很多。对啊，其实就是我觉得都从小事做起，对，是好的。最怕就是你连试都不开始试，觉得自己力量太小什么的。但其实每个人都有这一个力量的话，是会越来越强大的。这样，好，那我们看第3个网友，如果真的搞到小孩被安置，代表原生家庭失能到无法挽救，寄养家庭会出现很多问题，主要是小孩跟亲生父母的亲情，这是很难被直接切断的。所以社工们真的很不想要小孩被强制安置，会搞到自己是拆散家庭的帮凶。寄养家庭跟小孩之间的问题从来不小，因为养育小孩不只是物质上的，还比原生家庭要多建立起不亚于小孩子对亲生父母的亲情，要不然长大之后会觉得当时社会故意拆散他跟父母，走上歧路的几率也就增加。对啊，其实寄养家庭真的也很不容易耶。你看，我觉得这个网友讲的蛮好的，其实他们会遇到的困难更大，不是说像我们这样一般的家庭，其实你因为有血缘上，而且他是你的小孩，你就会更 focus 在他。但他们这种寄养家庭，其实就是已经不是自己的小孩，然后他们可能又受过伤或者什么，那你要去稳定他，然后还有那么多的孩子这样，然后可能你真的有感情后，可是就毕业了，下一批。其实我觉得这个其实也是难度不小啦。我有去多方的看不同，比如说寄养家庭啊，或者是社工啊，他们其实除了父母跟小孩以外，这2个其他资源的单位也是不容易啦。比如说我们从寄养家庭开始讲好了，寄养家庭它其实招募不太容易，因为现在社会都是双薪的家庭，所以也比较难花心思去额外照顾寄养家庭的儿少，然后加上晚婚啊不婚的比例也增加了，因为年龄达到上限，退出的寄养家庭的照顾者又越来越多，所以多重的因素影响下，寄养家庭的数量是逐渐的减少，呈现失血多补血少的窘境。甚至有一个报道是说40岁的寄养家庭它占比现在其实已经不到1%，然后年轻的家庭愿意加入的比例真的是越来越少。对，而且就是越来越严峻这样。因为其实现在年轻人就越来越少，
势必年纪一定是会是上升的趋势啊。没错，你看少子化这么严重。对啊，可是其实因为现在人又活得比较长嘛，其实他们我觉得或许真的把这个年限调高也是一件好事啊。当他们退休了嘛，那他们就可以比较多的方式来去做一些贡献，这样。没错，只是理想状态是他们还有这个力气去做这些事情。我看其实寄养家庭每个县市的规则都不太一样，这样资格上都不太一样，门槛也不一样，这样。对对。其实他的资格是满25岁，然后国民义务教育以上的学历，然后有稳定的收入，还有安全足够的家庭空间。这应该是基本的门槛，但是每个县市又会再加上去，这样。没错没错，看到那么多小孩没有一个完整给他爱的空间，就会觉得啊，是不是我其实也是可以帮上忙之类的。就是会想要努力试试看，帮忙做一点什么事情这样子。对，其实他以前对寄养家庭可能都会觉得说啊，是不是一定要有双薪啊？就是要有2个这样。但是我现在查，其实好像并不说一定要有这个条件。单身的人其实也可以吧，应该要放宽吧，不然的话怎么办法？对啊，就是要有更多的新血。对啊，因为你毕竟社会结构一直在改变，那你一直不去改变你的法规的话，这样子会越来越没有办法找到适合的对象。没错没错，说不定之后不是什么寄养家庭啊，叫做多元家庭啊。对对对，就是不会这么的一定要走某一种结构，或是可能大家都是朋友或者怎么样状态，我也不知道。势必大家的观念可能都要慢慢的改变啊。对啊对啊对啊，这样资源分配上会比较更有效率的方式去运作，这样。从他这些父母的角度来讲，你觉得可以做什么样的调整？其实我觉得这对父母会让我觉得其实蛮失职的啦。这样，因为你看什么情况下这个会让一个那个国小的小女生1年级，这样把她的4个月大的弟弟放到书包，然后手这样牵着走，都没有人发现，这真的会让人觉得蛮心疼的。而且我相信这个小朋友，你看他前面也是说社工来他都要假装骗说他家人在家，只是为了不想要跟弟弟分开，这样其实真的会让人蛮心疼的。这样因为或许就是在这么长久以来，他比起父母他都是在跟他的弟弟们相处，这样。对，说不定他已经就是兼父母职了。既然他们是身为父母，其实该考虑的还是要考虑啊。你觉得比如说什么？比如说我觉得不应该就是放任小朋友就这样没有人去照顾，这样。对啊，也许可以找个亲戚啊或是什么的。对啊，或是社会资源来帮助他们。对啊，会不会其实有什么社会单位是你可以暂时把小孩托育到那边，然后它是一个比较便宜的费用或是怎样的？对啊，或许连费用可以都不要收，或许是最好这样。但是至少让他们知道有这件事，或者是说小朋友方面，他也可以让他知道说，其实社工来并不是要拆散他们的，这样。或许他可以做更及时的方式去帮助他们，这样才不会说就是变成这样，最后让他们分开。对。你看，就是他身边的人，比如说老师啊，我觉得这一点就是非常好，他就是直接去通知了，这样。对。如果说更多的发生这情况的人能够及时的去通知的话，或许就不会就会提早揭发这件事情，不会让他们这么受苦。对对对，就是如果你愿意鸡婆一点，然后去帮忙，觉得他们可能真的需要，就算真的可能被误会了好了，有点警觉是蛮重要的啦。对对对，通报一下我觉得应该是不会太严重，就是让大家知道说这边可能对你是不是需要帮助啊什么的。我之前也听到还蛮多起，像是之前有那种家暴啊。对啊那个其实女方根本来不及求救，但是就是靠邻居赶快打电话警察报警这样。这个部分呢，我觉得社工也是占一个还蛮大的角色。
社工要处理的事情其实也是不少因为他在社会的层面来讲，他是一个要接这些，你知道他们是说掉落在网之上的人啊，这样子的一个单位，其实他们是最忙碌，而且是最需要，我觉得是冒险嘛。对，因为他毕竟还要去了解这个家庭发生什么事情，没错，然后问周围的邻居他发生什么事情，那谁愿意把自己家里面的丑事摊出来？对啊，而且我就看有一些像比如说直接社工直接去的时候，那可能那个家庭就是根本不想要看那个社工，就是直接就是摆臭脸什么什么的，甩门的什么都有。其实他们也要面对，然后而且他们还要一直不厌其烦的去拜访这样，然后要去突破。像你看这个小朋友，他可能就会觉得说啊，他是要来拆散我，可能就是对社工有敌意。然后社工也是这部分真的是蛮辛苦的，对啊，就有点吃力不讨好这样。真的，而且你真是想介入他们，然后把他们找到一个安全的地方，可是对他们的立场来讲，就是又不是这样子的角度。这时候他的那种不谅解，其实都会让社工处理的当下的第一线人员会很受伤吧。对，而且很两难吧，因为就觉得啊，我该怎么做这样。你看他哭的要死不活的，但是没办法，因为你现在就是没有这样子一个好环境，你必须要换一个环境啊。其实压力也蛮大的，因为他是第一线的人，所以他必须去承受这些情绪，然后你还要去想要办法要怎么样去引导好的方向。没错，他们社工的薪水其实也不高，然后对他们来说，社工这个工作其实也是一个超级长工时的工作。对，就是不太，也是不轻松，而且也是机动型。比如说他们追踪的个案突然发生什么，他们也必须要赶快去处理这样。而且他们面对的又是可能比较负面情绪比较多的，那他其实一直在承受这些负面情绪，其实他们心理压力也是很大的。这样没错，这样听起来就是社工单位也是蛮辛苦的。对啊，而且我觉得没有强制力这个状态也是很对他们来讲也是非常的困扰。他们真的怎么了，只能赶快再 call 警察或是怎么样。真的我觉得可能有一些是政府可以去做到的，他可以更快的去修法，或是去保障这些工作人员的安全、权利、义务什么的些，我觉得可以让他们有更安心的去工作，付出他们的心力，这样子。不然你看，如果你已经培养这个社工这么久，他已经但是一上去之后就很容易就耗损就没了，这也是一种损失没错，就是有容易那种，就是我觉得蛮可惜的啦。对啊，没错。当然，社会安全网的第一线不只是社工，它还有像是警察、心医生啊、医护人员啊、基本的公务人员都是在这个里面，所以就是整个社会是团结的，一起支持这些事情，会阻止很多事情发生。对，我觉得如果是这种状态是还蛮好，因为是的确会需要各方面的资源来去支援他，这样去做这些事情，这样不能说只依靠他们，只有依靠社工，社工会累死。对，太辛苦了。对啊，像是这类似的资源，我觉得就是依需求来调度是还蛮不错的。就是希望会有更多更灵活的一些调度。励志梦想学院，其实我觉得我相信他们其实也还蛮多，因为才刚成立，我相信也是蛮需要蛮多人去支援他们的，比如说师资也好啊，物资也好什么的，这样真的，对，我觉得这都蛮重要的，说不定这培育起来的人才是真的可以做蛮多贡献的，这样。对啊，比如说他们慢慢培育起来，其实他们搞不好也会是新一代的社工人员这样。对啊，而且他会更理解这个位置的人。对，整个如果培养好起来，其实又是一个好的循环，这样。对，才不会说就是让他们走了歪路就什么都没有了，这样。真的，可能也可以尽量去帮助他们这样啦。然后在他们真的在努力在做这件事的时候，也不要忘记给他们鼓励啊。没错。对，多一点支持这样。我想到那个监狱的酱油，不是说都超热卖吗？订单都满了。
我觉得这点也蛮不错的，就是有学到一个新的东西，然后就出去真的怎么了，其实他们都可以有谋生的能力，是蛮重要的，才不会说又走歪路。我听到蛮多其实都是那种没有一技之长，对，然后他们最后他们被关进去了，那其实又学坏，因为里面的人可能比较大的人，他们都是因为做可能贩毒什么什么的，在里面，所以他们其实吸收最好成员的方式就是在监狱里面，他们在吸收这些没有生活技能的年轻人，这样，那他们又有新的人这样，所以我们去培养他们别的专长，让他们得到这个专长的快乐是很重要的事，才不会让他们变成吸收变成犯罪的一员这样。我之前有去参观过那个监狱，我觉得很厉害因为他们那个素描真的是哇，是不是因为被关了很久，所以每天都可以画素描，然后画的超级写实，可能就是专注度就也变好。对对对，所以我就有一度想说，是不是只有在监狱里面才可以画成这样子的？你这想法还是有点我觉得有点悲观不过那个环境不是很好的啦。对啦，还是有很多很厉害的人在里面，但是我们不鼓励进去进修。对对，不需要用这样的方式，你还是可以变得很厉害我相信其实表示说其实有很多的人才，只是他们会需要一个方式让他们去发挥去进展去发展自己的兴趣，这样就是社会支持。这点是很重要的。就是我蛮想知道，像是现在很多职业很容易就是被 AI 取代嘛，那我想知道社工这个部分会不会有可能被 AI 取代叫人力的需求量嘛？其实社工的工作已经有点太多了，那如果说它耗损的状况这么严重的话，是不是有机会是可以透过 AI 的辅助，或是 AI 可以在哪面占有什么样的位置，可以减缓这样子的一个耗损？好，月光女神帮帮我。AI 在许多领域都发挥着重要的作用，但目前来看 ，AI 无法完全取代社工的角色。尽管 AI 可以提供一些自动化的工具和技术来辅助社工的工作，但社工的职责和功能涉及到复杂的人际关系和情感支持，这是 AI 目前所无法完全取代的。以下是一些原因说明为什么 AI 难以完全取代社工。1. 情感支持和人际关系。社工与个人建立起情感联系，提供情感支持和人际互动。这种人际关系需要情感智能、同理心和情感理解，这是 AI 目前所不具备的。2. 复杂问题处理。社工通常处理复杂的社会和人类问题，这些问题需要深入的分析、评估和判断。AI 虽然能够处理一些特定的任务和数据分析，但处理复杂的人类问题和社会情境仍然是一个挑战。3. 文化和社会背景。社工在工作中需要考虑到个体的文化和社会背景，以便提供个性化和针对性的支持。AI 在这方面可能面临理解和适应多样性的挑战。尽管如此，以下也有一些 AI 技术来作为辅助工具，提高社工工作效率的方法。1. 数据分析和预测。AI 可以处理大量的数据，并通过分析和机器学习算法来揭示模式和趋势。这有助于社工更好地了解社会问题，并进行更精确的干预措施。AI 可以提供预测和预警系统，帮助社工更早地发现潜在风险和需求。2. 资源匹配和辅助决策。AI 可以帮助社工在资源匮乏的情况下更好地匹配服务和资源。通过智能算法和推荐系统 ，AI 可以提供合适的服务建议，辅助社工在制定干预计划和决策时获得更全面的信息。3. 自动化流程和任务 ，AI 可以自动化一些重复性的流程和任务，例如记录管理、文件整理和报告生成。这样，社工可以节省时间和精力，将更多的精力放在与个体的互动和支持上。4. 虚拟支持和咨询 AI 可以提供虚拟支持和咨询服务，
为那些需要基本信息和指导的人提供帮助。虚拟助手和智能聊天机器人可以回答常见问题，提供资源和建议，为社工减轻工作负担。因此，最好的方法是将 AI 与社工的专业知识和人际关系相结合，以提高服务的质量和效率，以及优化资源分配和增强决策支持。重要的是将技术与社工的专业知识和关怀相结合，以提供更好的支持和服务。我觉得确实啊，因为这个问题真的是比较会需要情绪上的理解、同理。而且我完全没有办法想象一个 AI 社工人员，然后进入他到底谁会跟这个 AI 讲话，这个机器人讲话？我家里面怎么样的状况？不会吧？确实，就是他无法，他就算讲了 AI 智能，可能也无法理解，他可能只能跟他说你该怎么做。月光女神总是给我们这么多这么政治正确的答案，遇到这么敏感的问题，他可能又避开了，这样又滑了。因为其实这个东西个案又太多了，对，没办法用程序的方式去写。对啊，而且每个的状况都不太一样。对啊，我觉得这个真的是难以取代啊，社工的角色。对，很难啊，因为这太多样了，每个问题又对到每个不同的人、职业背景什么，太多东西必须去考虑了。这个其实没办法靠程序的方式去列出一个参数这样，太难了。下面的部分女神讲的不错的地方就是她可以透过大量的数据分析演算这个趋势，这个真蛮厉害的，就是她可以有点算是精准的帮你抓出那个可能会发生问题的同学、学生或是人这样子。潜在的风险，这个真是蛮重要。有一些真的是人工的部分要去处理这种很繁琐的东西是很麻烦的，可是如果真的是透过 AI 的计算，它就可以帮你整理出来的话，是一个很好的发展，很值得去使用。对，那个数据的分析啊，我觉得这个真的蛮不错的，就是可以帮它归档归类这样，或许有一天真的可以找出最佳解这样。对啊，像它是有一个说什么资源匹配跟辅助决策，毕竟你知道网络上坊间这么多的资源，然后大家都是各走各的东西，对，这样很容易发散，太散了。对，整合上面很不容易。那如果有一个单位是可以帮你去做媒合，然后帮你找到这些东西，让资源更有效的利用，会是很好的一个发展。对，而且其实我觉得这个自动化流程和任务也是很重要，因为其实他们社工除了要去面对个案以外，他们还是要一直去写报告，然后递交，怎么样？其实这流程也是蛮多的，这样。对，如果真的可以省这时间精力，就可以增加这个效率啦。对啊，还有什么虚拟支持跟咨询？对啊，如果是简单的东西，比如说个案它发生事情的时候，你可能第一线的时候会担心跟社工人员讲这件事情会不会怎样，他其实可以先问机器人，然后机器人在回答完之后，他可能会有一个警报系统，比如说他可能问出了什么关键字是一个机器人觉得是比较危险的，那他就会通报，然后再出去这样子。我觉得或许这样子的流程是可以省掉很多人力，加上很多其实很基本的问题是机器人本来就可以帮你回答掉的。对，其实它等于说可以再把更好的资源投入在更深难、更艰难的问题上。对，我觉得 AI 的位置就是这样子的一个角色，它一直都是在辅助，然后把它当成一个工具，然后简化流程。对，尤其这种社会上的这种问题，我觉得它的资源确实这个影响注意是很大。我觉得女神难得给了一个，太棒了。难得认同女神的一个建议啊！你对女神这么的不尊重？大部分的时候我都觉得她在胡乱。不会啊，我觉得她对于我们这现在环境跟 AI 的结合运用上，我觉得提供的意见都还蛮不错的，蛮有趣的啦。对啊，
但是有时候我都觉得他是不是因为求生意志的关系，所以就是避开了一些比较尴尬的东西，故意讲很安全这样。确实。不过我觉得关于这个方面，真的是女生的专业是没有问题。是的，你看他一下子就可以整理出这么多的，这是我都没有想到可以这样做的事情，就觉得还不错。确实，因为这个技术会越来越进步嘛，那你能运用的层面就越来越多，其实是蛮有趣的。这样，对，所以我蛮期待，就是在未来在这方面可以去做更多的运用。那这个就是我们本周的星球新闻，不知道大家听起来有什么样的想法呢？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跟我们分享，还有不要忘记按下可爱的订阅键哦。为什么今天感觉有点沉重呢？会吗？今天是感性路线，感性对啊，这毕竟就是扣人心弦，而且确实是一个比较沉重的问题。是的，是的。好，那就到这里咯。好，我是酷酷，我是笑笑，大家拜拜。